辉宝看到拿着竹子走来的爷爷，激动的几乎要跳起来，那种想要立刻扑进爷爷怀里的冲动难以抑制。爬上跑车，他迅速奔向爷爷，眼中闪烁着对爷爷无尽的信任和依赖。老宋看到这么可爱的孙女，心里瞬间暖洋洋的，他立马就奉上提前准备好的小零食。小可爱与他的每一次互动，仿佛都能让他忘却所有的烦恼和疲惫。随后，他把竹子轻轻地放在孙女身边，来到小辉宝的身后，伸手帮孙女挪动坐姿，让她面对鲜嫩的竹子。可小辉宝的目光始终跟随着去整理竹子的爷爷，看着爷爷辛苦的样子，万分感动的他默默地扭头看了一眼竹子。此时的爷爷正在专心地忙碌着，完全没有察觉小孙女正坐在跑车边缘，含情脉脉地注视着他。就这样过了一会，小辉宝转身拿过一根竹子，上下仔细打量着，仿佛在感受爷爷对他那无微不至的关爱。他盯着门口看了一会，转头开始大口地炫起了竹叶。此时的爷爷又抱来了新鲜的竹子，爷爷带着一脸难过的表情放下手里的竹子，离开时还不忘把竹子整理一番。聪明的辉宝扭着头看着爷爷脸上那难过的表情，心里一定清楚，爷爷这是在思念他的大姐福宝了。所以小辉宝今天非常乖。爷爷拿过一半竹子，绕过树干来到瑞宝面前，伸手送上甜美的小零食，然后把竹子放在瑞宝的面前，转身走回了房间。小瑞宝看着爷爷离开的背影，默默地发着呆。他明白爷爷虽然表面看起来坚强，但内心也有着柔软的一面，他一定会做一个乖巧懂事的孩子，来回报爷爷的每一份付出。